晚上来这儿干嘛？你看，我们是不是一起放过花灯啊？对，还有呢，还想起来什么？想不起来了。没关系，你在这等我。青青，你来这儿做什么？你带我放风筝，你弹琴给我听，你带我爬山。你这段时间又是给我弹琴，又是带我爬山，现在还在这儿等我，你什么意思啊？青青，我只说一次，你给我听好了。林牧阳，这话我只说一次，你听好了。我喜欢你，你要不要跟我谈恋爱？我喜欢你，你要不要跟我谈恋爱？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你不喜欢我也没关系。没关系，你要是不想在一起，没事的。在我们那儿，这些都是自由恋爱。前尘如雪纷纷，谁转动岁月年轮，去寻旧梦里的故人。若是能换一次生，我甘心困。初遇之时，我不过是个不受杜家重视的男儿，知易不精，更无权习得杜甫真传。是你怜我无依，处处维护于我，还说往后只穿我做的衣裳。也正是从那时起，你就住进了我心里。年年岁岁，我心中那一日胜过一日的欢喜，一夜多过一夜的倾慕，终究是熬成了滔天的余孽。对不起，阿玉，我从未起过杀害你母亲之心，但总有千万个理由，这终究是因我而起。以命抵命，也能让我少一份愧疚离去吧。这一辈子我满身的污浊，人人厌弃，但我爱你之心就像是烂泥中生出的花，我为此骄傲自得。但如今想来，也许那花对你而言就是砒霜毒药。阿玉，我许诺过你，每年都要给你缝制新衣，虽我人已不在，但我绝不食言。我所思所念，唯阿玉一人。此后余生，切切珍重。李志云，你竟然跟孔雀教同流合污！任敌唯友，有什么资格指责我？你究竟想怎么样？啊！不想怎么样，不过是闲来无事，想要个城主当当罢了。不知你肯不肯退位让贤？休想！我的所思所想，岂是你能左右？睁开你的眼睛，好好看看，看看。听听他们的呐喊。我杀了你！别冲动！
终于轮到这里了。 阿玉，阿玉，怎么有一种药？放开！我身为城主，我就算是死在这儿，也不能看他祸害百姓。阿玉，带他走。今日上元节，城内可真是热闹。 我母亲，是你陷害的母亲，当然是我，你现在才知道，蠢货。